癌症的咳嗽和你普通的咳嗽是有区别的，都是咳嗽，但是咳嗽跟咳嗽不一样。癌症的咳嗽和你普通的咳嗽是有区别的。你平常如果说这个咳嗽长时间的不好，而且呢又没有什么其他诱因，那么你这种情况下考虑会不会是有肿瘤的问题。第二呢，就是这个咳嗽的剧烈程度。咱们一般的感冒啊，包括发烧啊这种咳嗽，可能当时剧烈一阵儿，但是随着时间的延长，它会慢慢减轻。但是肿瘤的咳嗽是不会的，它有时候相反是会越来越重。再一个就是肿瘤的话，它会伴有咳血，而其他的咳嗽相对来说是比较少见的。